咳嗽痰多怎么办？不论黄痰、白痰还是黏痰，中医一剂方子教你搞定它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医生。天一冷啊，人体受凉最先出现的就是咳嗽。咳痰，别看只是小小的一个咳痰，其表现形式却是多样的。所以说啊，不同颜色、质地的痰液往往暗示着肺部不同的状态。不论黄痰、白痰还是黏痰，每一种都给大家带来不适与困扰。下面啊，王医生就和大家分享几剂中成药，帮助我们更好的对症处理痰液困扰。首先啊，就是风寒袭肺所导致的白稀痰，此时还会伴有咳嗽、咳喘、怕冷等症状，并且咳嗽嗨痰多出现在晨起或是晚上睡觉时，痰液质地清晰、色白或是偶有泡沫，这是由于体内阳虚寒盛，再加上受凉，情况更为严重。当寒气多了，进而阻碍了肺气的宣发速降，导致水液代谢异常，湿聚成痰。这时啊，可以选用有着驱风散寒、宣肺平喘的小青龙颗粒，它像是一位勇猛的卫士，驱逐寒气，恢复肺气的畅通。接下来啊，就是风热袭肺所导致的黄稠痰，这是由于体内热气太过亢盛，热气煎灼津液，时间久了，痰液就会变黄变稠，不太容易咳出。此时还会伴有口渴、嗓子干、咽喉红肿、流黄涕等症状。那么这时啊，我们可以参考清气化痰丸，它能够清热化痰，有效的清除肺热，化开浓稠的痰液，有着热去津腹的功效。最后啊，就是阴虚肺燥导致的黏燥痰，这类症状一般多出现于发烧中后期，此时肺中阴液被大量蒸发，肺不仅运送水液功能异常，而且维持肺正常活的阴液也不够。那么这时就会出现干嗨、痰液粘稠难以咳出，甚至还会有痰中带血丝、声音嘶哑的表现。这时我们需要以清肺化痰、滋阴养肺为主，可以参考羊参保肺丸，它就像一场及时雨，滋润了干燥的肺部。以上呢，就是今天王医生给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了。但是要注意，用药一定要对症，一定要辩证。如果不确定自己适合哪种，一定要在医生的辩证指导下用药。好了，今天内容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